别新鲜。哎，还有一件事儿，你们听说了吧？中日两国已展开和平谈判，国民政府即将还都南京，新的上海市政府很快就要成立了。不是说抗战到底吗？怎么不打了呢？新的政府是汪精卫，不是老蒋。汪精卫私自与鬼子和谈，不是成了汉奸了吗？哎，别说了，别说了。看来时局要变了。日本人真的敢打入租界吗？欧洲已经开始打起来了，我就怕亚洲没法避免。但是我想，在很短的时间以内，租界尚可平安无事的。白马，咱们已经是朋友了，有了什么消息，可不能瞒着我。你信我，我不会瞒着你的。我跟你说过，我是中国人的朋友。岳新义，只要你认认真真的做事儿，我们会帮你的。你们？我和迈尔要结婚了。你也不用这样啊，岳新义，我是用诚意得到他的信任的吗？怎么说呢，这场战斗你输了吧。陈琳，伯伯，你怎么来了？陈琳呐，伯伯请你吃饭，来，快上车。小琳娜，几天没见，是不是把伯伯给忘了？怎么会呢，伯伯，我呢本来是想要去看你的，但是担心你太忙了。哎，伯伯再忙也有时间陪你啊。伯伯，我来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对你还真有点怀疑，认为你这次回上海来肯定有什么目的。可是看了这几个月你的表现，我总算是放心了。谢谢伯伯。哎，秋林呐，你要是我的女儿该多好啊。伯伯，其实在我的心里已经把你当成是我的亲人了。算了，不提这些伤感的事了。伯伯，其实每一个人都会有伤心的事，需要一个倾听的人。以后我会经常去陪你的。好。秋琳娜，我最近在考虑一件事情，我想把你调到我身边来工作。啊，伯伯，我现在已经适应一个公务员的工作了。可以天天做我喜欢做的音乐，我已经爱上这份工作了。
但是如果伯伯需要的话，我愿意到你的身边陪你。电台方面的工作我可以两边跑吗？好，好，好。乔琳娜，听了你这话呀，伯伯的食欲都上来了，来吃吧。全力协助秋林取得动静的信任。要嫁给一个外国人，心里这一关挺难过的。大姐，我现在才明白你当时的心情。三妹，既然你已经决定了，就要勇敢去做，不要在乎别人的想法。至于爸妈那边呢，我去替你说好了。而且迈尔是一个很优秀的男人，我相信爸妈他们知道了一定会替你高兴的。哎，二姐听说他跟东亚书院走得很近。环境是可以改变一个人的，我现在也越来越不了解他了。哦，春莹，你准备什么时候结婚呢？一个月以后吧。看来我们姐妹三个人，只有你现在是最幸福的。大姐，你别难过，我现在长大了，明白了很多道理。东野也许有他的难处。
想把你调到我身边来工作。俊爷，两位啊。俊爷，在很多情况下，交流是不需要语言的，你明白吗？听我的，就选那件。好，好，好，听你的，你觉得好看就行了。不是我觉得好不好看，你知道吗？婚纱对女孩子是最重要的衣服，所以要好好选，除非你要穿两次。你说什么呢你？来，上车吧。秋玲，情报输送线呢，已经马上开始启动了。你还记得联系的暗号还有接头的地点吗？都记得。太好。信箱也马上开始启动。有必要的时候，我会通过电台发送暗影。啊，这招太高招了。动静那老家伙再狡猾，他也万万不会想到这一点。秋玲，我越来越佩服你。医生，我很珍惜每一次跟你见面的机会，因为每次见面都会让我觉得好温暖。成立不久，武器弹药、军需装备都十分的缺乏，会直接影响部队的战斗力。还有我们的游击队成员都是江浙一带的热血青年，每一条人命都十分珍贵。是啊，首长啊，这一点我们不得不防啊。报告首长，上海又有新的电报。好，拿着我看看。黄浦江二号已成功地打入了敌人情报的中心，赢得了动静的信任。好，好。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童小姐，想必你们都已经认识了。从今天开始，她就是我的助理。这个办公室里再加一张办公桌，另外再给她准备一间休息的房间。嗨，秋玲，欢迎你。我刚来，还要有请姐夫和各位，以后要多多指教。童爷，你带秋林去熟悉一下这里的环境。嗨，秋林，请。
开。秋林，这里就是资料室。开门。秋莲，你随便参观一下，所有的资料基本上都放在这里。如果有需要，你可以直接过来取。请。姐夫，这里边都是军事地图，我看不懂啊。就要学。既然动静老师找你做他的助理，他肯定对你寄予了厚望。我们可以。姐夫，谢谢你了。我不知道你跟大姐的关系最近怎么样啊？还是老样子，她还是不愿意见我。下次有机会，我一定要劝劝大姐，让她把心放宽一点。秋莲，最近。我感觉动静老师对你特别好，他是不是喜欢你了？姐夫，你想到哪儿去了？我把动静伯伯当亲人一样。不会的，他不是那样的人，我也不是那样的人。对不起，可能是我多心了。秋林，我带你去别的地方看看。相信人，包括我在内。那是你无能。樱花小姐，其实我已经……东野，我相信你一定行。若想取代东井，出人头地，就必须摸清楚他的底细。不要怕，有樱花小姐做你的后盾了，东井知道了，他也无可奈何。这道理，你明白吗？我明白。你要听我的话，我会好好待你的。
那是杨柳。樱花小姐，其实我已经……宗野，我相信你一定行。若想取代宗姐出人头地，就必须优先把她绑在感情里。不要怕，有樱花小姐做你的后盾，宗姐知道了，她也无可奈何。莫西莫西，嗨，首相阁下，嗨，嗨嗨，我一定办到。报告。打探到岳新义的消息了吗？国民党那伙人改变了住所，全都销声匿迹了，见不到人影。岳新义，此仇不报，我誓不为人。长官，我还打听到了另一个消息。快说。美国人迈尔和童春银马上就要结婚了。童春银也别想过好日子。东野啊，那件事你安排的怎么样了？已经安排好了。好，那就照计划进行。嗨，啊，秋林过来了。嗯，姐夫，哦，秋林来了，来来来来来，这边坐，来。伯伯，啊，你猜猜看，我今天给你带什么礼物了？礼物？嗯。我可猜不出来啊，啊。伯伯，打开看看。表啊，喜欢吗？喜欢，当然喜欢了。伯伯，听听看。嗯，真好听。来，我给您戴上。好。一直都想送一份礼物给你，可是又不知道送什么好。难得这份礼物你喜欢。喜欢，我当然喜欢了。姐夫，不好意思啊，下次有机会再给您准备一份礼物。不用了，只要老师高兴就行了。
秋林呐、啊，哎，好孩子，我谢谢你呀、啊，将来我一定送一个十倍、百倍的好礼物给你。东野，嗨，你做见证人啊，学生知道。伯伯，其实对于我来说，任何礼物都没有你的照顾和信任重要。哎，看你说到哪儿去了？哎，你也来听听。美国人为了维护他们的国家利益，一直在暗中帮助国民政府。这一次莫妮卡的遇害正是他们设的诡计。这个人叫迈尔，表面上他是美联社的记者，其实他是美国军方派在上海的情报员。队长，是不是先拿他开刀？他伪造了军火合约，害得莫妮卡丧命，是上海的皇军大失颜面，此仇不得不报啊！美联社总部设在法租界，我们动手之前，要不要先通报一下东京院长？东亚书院会全力配合我们的行动，记住，要干净利落，不要让美国人抓住把柄。嗨，春英，我收到了一封信，是我的父母，他们特别赞成我们的婚礼，急的要看你。真的？真的，不骗你。废话，肯定会喜欢你。那我要做几个他们喜欢吃的菜。好，完了以后做给他们吃。好。这里每一个房间里都可能有窃听器，所以你说话要格外小心。还有，那个日本的女孩子叫花子，这个人一定要小心她。花子。这个人我早就注意到他了，他和苗丽可是一条线上。秋莲，你真的成熟了，我对你开始有信心了。最近，延安那边有消息过来，要我们密切注意日军行动的布置。嗯，因为新一波的攻势马上又开始了。你有没有留意顶层的那个密堡？这是日军存放重要资料的地方。姐夫，你放心吧，这个密堡就是我下一个目标，我一定能混进去。先生，您交代的是以安全传送给每一位同志，随时可以启动信箱，还有新的输送管道。东京，你在看什么？难道还信不过我陆某人吗？哎呀，我想念老朋友了，前来看看你。你看，一见面你就大呼小叫。陆老啊，你的修养好像是不如从前了。少说风凉话，又动什么脑筋，请明讲直说。哎呀，老朋友，发这么大的火干什么？来，咱们坐下来说。啊，来来来来。
小坤呐，来，你也坐下，咱们一块儿谈。对不起，动静园长，亚叔是我的长辈，有他在，我只能站着。嗯，果然是忠义之士。听说前不久，陆老遇见了刺客，是你在一旁护驾。动静，别兜圈子了，有话请快说吧。好，咱们言归正传。据调查，今天好像是你的七十大寿，小弟我自作主张，邀请了租界的商界名流来为你庆贺。请帖吗？我已经发出去了，约好了大家今天晚上到这里来为你祝寿。哎呀，你千万不要误会，我可是一片好心呐、啊。你就任维持会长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正好借着这七十大寿发表一番终日亲善的感言，这也可以证明你现在的身份啊。老朋友，我这个要求不过分吧？啊，何止是过分，简直是逼人太甚。大舅，哎，李晨，啊，你来的正好，有个新任务要交给你啊。新任务？维持会长卢安七十大寿。过来一下。这个人平时很低调，突然大张旗鼓，其中定有原因呢。舅舅呢，有职责在身，应该了解一下情况。既然你来了，你就替我去吧啊。大舅，你又找我当情报员？什么情报员啊？那当不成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你用的是我们巡捕房的证件，多少干点事儿应该的。大舅没事，别生气啊。我一定准时去，有什么新的情报呢，我明天第一时间回来向你报告。下手的好地方。哎，钟总，他还没回来吗？没有啊，你有事吗？这里是陆老的寿宴吗？是的。老先生，你得……长官好，我是陆老多年的朋友，今天呢特意准备了一份薄礼过来以示祝贺。哦，是这样，请这边。哎呀，我就不去了，你看我这大把年龄，进去之后啊不太适应你们这种热闹的场合。哎呀，我就不进去了。好的，
我一定转告。嗯，一定要替我亲手交给陆老。啊，好，那我就告辞了。老先生，请慢走。啊，告辞了，不送，不送，不送。各位嘉宾，今天是维持会长陆安老先生的70寿诞，大日本皇军感谢他为中日亲善做出了许多的贡献，我们大家祝愿陆老先生万寿无疆。永远是日本人的好朋友。现在我们请陆老先生讲话。各位来宾，各位好朋友，我陆某已年迈体衰，来日无多了，只希望在有生之年见到国土重光。